嘿，大家伙早喽！4月28号星期日清晨，虽然是周日，但是工作日，对吧？今天慢慢跑，我们回评论，穿了双新鞋，昨天下午收到的，不是什么秘密的东西。过两天出评测的视频，目前感觉还不错。但是不知道为什么，就是从国内寄过来，我也收到过其他的东西，好像只有这次和上次都是发的顺丰国际，就被征了税，海关的税，就日本这边入关。因为这种民用的东西，它不是每一单都去查和征税的，以前从没遇到过，可能是顺丰是100%会报，然后就主动缴。我不太懂，因为不太爱弄这些东西。今天咱们回评论，天气不错，晴天，看都夏意很浓的大半城了。我不认识这是什么花儿。我记得2019年刚到新加坡的时候，去东海公园有一片树林，那个茂密的，我感觉小动物都钻不进去。应该肯定也不可能有人进去打理。第一次去热带国家的那种感觉。这边到夏天也就热起来了，但是没有北京那么闷，它就是暴热。今年没有报名北海道那场夏天的马拉松，因为正好时间走不开，但是就那1-2周是最热的。去年大黑原先生去了，正好在这边玩了几天，就当放假，稍微能躲开那个酷暑。今天又有小伙伴在大阪城偶遇，所以一会儿我们就先换视角跟大家聊聊各位的评论和弹幕，那咱们一会儿再聊啊。有一位小伙伴可能是刚刚订阅咱们的频道，问我早上跑步之前吃不吃饭，绝大多数时候是不吃饭的，就只有冬天最冷的那几天，早晨出门之前可能最多就是一小片白吐司，平常都是不吃，喝一杯黑咖啡，手冲或者是胶囊，大部分时候是手冲。所以晨跑没劲儿是很正常的，有好多小伙伴想说晨跑迈不开腿，前几公里没劲儿什么的，很正常。但是为什么跑着跑着会稍微有一点劲儿呢？是因为就是你身体会让你再分解。所以那次我不还跟大家分享，如果您要体检，早上起来别太晚，别跑着去，别剧烈运动着去，否则您那个空腹血糖是会偏高的。就这么回事儿，这个习惯了也会没劲儿了。你看我现在跑的跟白天比应该会慢很多。你看大河原先生每周3晚上大阪城有一个跑团是周3的晚训练，他也去，他周3晚上的训练表现就要比早晨强得多。进一步说明马拉松比赛为什么我说要早起早吃饭，是你得把早晨过成中午或者过成上午，这样的话成绩才会更好一些。因为早上起来没劲儿也不一定就不完全是没吃饭的原因，它也跟生物钟调节有关系。你毕竟一大早你刚醒来，对吧？但是晨跑呢，我觉得还是好处大于坏处。第一是你能看到不一样的风景，能感受到一天的开始。最重要的是这段时间肯定没人找你，就比较的踏实。我要是下午出去跑个步可焦虑了，尤其是不带手机的时候，可能也跟工作性质有关系。今天咱们就慢跑了。昨天跟大家分享跑完2天右脚踝的内侧伤情的感觉，今天没事儿，就我觉得是好起来了。但是韧带或者筋膜这种伤不像肌肉好那么快，
应该是没事儿的。下一位说，在深圳训练，周末跑30公里的长距离，跑到一半就因为太热顶不住，心率高，是要压着心率跑还是保证配速呢？就是首先夏天心率高是正常的，第二呢，我个人不成熟的观点，就练到我现在的成绩，我也不认为长距离慢跑是有很有意义的。注意我说的是慢啊，因为就像我现在这个速度，5分左右对我来说很慢。如果再慢一点，比方说慢到5分20，去跑30，哪怕我跑40，对我的能力其实没什么用。因为你到比赛的时候，像我到比赛的时候，我还是要跑到3分45才能实现自己的目标，对吧？所以长距离慢跑呢，最多就是给自己心里一些安慰剂。我认为的长距离应该是要么渐加速，就是从慢到快。像我现在的成绩的话，到最后的几公里至少要加到4分40甚至以内才更好。要么你就全程匀速，但是呢别太慢。对应我现在的能力和成绩呢，我认为大概4分45到4分55之间。要么您就是跑阶梯性的配速，就是你可以前20公里比较慢，然后最后10公里呢加速，或者你把它分成几个5公里交叉也 OK。就是最后的那10公里不能太慢。你要越跑越慢呢，就跟我们跑间歇一样，或者跑变速。为什么我总说你最后倒数最后几组最好是那种越来越上升的感觉，您至少得顶住。如果最后泄气了，那就不如不跑。所以回答您的问题就是，一切都是以配速为关键的，前提就是您身体健康，是以成绩为目标。因为成绩就是马拉松，就是规定距离，看谁能跑得更快。您看心率没用啊，对吧？你想办法要跑到那个配速才能拿到那个成绩。有小伙伴说阈值的配速也一样，阈值配速特简单，您就努力全力以赴的跑一个大概12公里到14公里，你看你能用什么配速跑下来，那个就差不多。我认为之前我说8公里以上有点太短了，因为8公里其实是可以冲刺跑下来的，不一定很准确。但是阈值跑的训练呢，建议在8公里以上。有的小伙伴也说40分钟，我觉得有道理。像我们跑团的训练，因为要兼顾很多人，它的总的量是不高的，就是合练就是这样。但是呢，因为有绝对速度更快的小伙伴，对我来说是有优势的，就是可以把我的速度往起带一带，因为我的绝对速度差。像我的绝对速度全力以赴的1公里可能3分12，但是像本田先生和田中先生应该能够打开3分，我猜。这就下一个问题，有小伙伴说50米、80米的冲刺速度是不是对马拉松一点意义都没有？是的，大概10秒以内的运动基本上都是 ATP 在供能，就那一下。但是呢，如果短跑特别快，那说明您第一力量出色，第二呢跑动的就快速跑的这个整个身体的协调没问题。因为你让我快，有时候我快了以后我协调不过来，也不能说完全没有意义，只能说明如果您50米、80米、100米特快，那您是有天赋的，就是有身体天赋的，或者是有部分的能力的天赋。下一个啊，手表那个按键锁，好多小伙伴，我没说清楚我的意思。我说那按键锁不是最后结束那个长按，就是
默认这个按键锁好像是关着的，我不知道，我是打开的，就是你跑步过程中摁什么键都没用，就是短按，你要先长按解锁才行，不是触摸屏的锁，也不是那个暂停锁，就是跑的时候要先长按解锁才能暂停。我说清楚了哈，为什么要这样做呢？是因为有的时候你有剐蹭，或者像不管是冬天的手套、夏天的臂套，还是各种自动辣椒的时候，你有可能碰到，是为了很保险的把比赛记录下来，所以才这样做。所以这个锁就可以做成，比方说，它既然是为了防误触，也不用那么绝对。我举个例子，就像昨天说，我觉得2个键一起按可能是个好办法就好了。然后至于是不是要过完终点再停表，不差那几秒呢？每个人的性格不一样。下一位，关于飞影 PP 4.0推荐我，那双鞋我之前说过，到我这个能力，那双鞋有点软，有点拖沓，有点不清脆。那个鞋差不多成绩在3小时15，或者说3小时30到3小时之间都差不多。就刚刚开始破3之路，可能挺合适的。下一个，跑步的时候腰疼，或者是跑一会儿腰酸，其实这些问题都是就跑步带来的问题，跑步都能解决。跑步带来的问题，跑步都能解决的。您跑步，比方说，你跑几公里以后，有的肌肉疼，有的关节疼。如果不是像我这种还有没有完全康复的伤情的情况下，那就是这个地方薄弱呀。其实受伤也是这个地方薄弱的反应，你就练就好了。而你平常如果你练其他东西它不疼，那说明跑步对那儿的压力要比你练的其他东西，对那儿压力更大。就我跑了10年，我也会遇到这种问题。就你不可能永远在舒适区，永远在舒适区进步就会太慢了。场地5000米怎么练？就跑400米或者800米的间歇，在场地上400米至少11组起步，全力以赴冲，而且可以多练，因为场地的5000米基本就是全程冲刺下来，真心的。然后看您比赛要求严不严格，如果比赛要求严格呢，可能很多的厚底儿的碳板鞋还不让穿呢。如果不严格也还好，但是厚底碳板鞋好像在场地赛上，虽然我没有亲身试过，但是我感觉不一定很合适。好多小伙伴问大体重怎么训练，那首先是这个命题本身是不怎么说呢，不是很现实的，因为只要你练了，体重就不会是大体重。大体重练了以后还大的原因，一般就是因为练得太少了。尤其是刚开始，你要是像昨天那位小伙，他老那么跑，他当然不是大体重，但是不轻，那就是饮食吃的太多了。因为是这样，就是这个新手期、福利期，体重下降会非常快的。就算你不控制饮食，我一开始就是，我早晨的时候只能跑2-3公里，一天就这2-3公里，吃的比平常多了，体重也减得特别快。昨天直播我也说，马拉松或者跑步的锻炼或者训练，至少是连续3天起步，至少是3天一休息。你要是1天一休息，那效果确实是大打折扣。
大体重没有秘诀，就是力所能及的范围内跑起来就好了。跑起来很快你就瘦下来了，而且是肉眼可见的瘦下来。然后家周围总有6到8公里的小比赛，每次都全力以赴。能不能用这个代替强度课？我觉得是可以的。大部分时候强度课的课表内容没有大家想象的那么重要，而且您要是这种6到8公里的比赛全力以赴，其实就等于一个阈值跑，甚至是冲刺跑，效果应该还挺好。关键是看多久一次，至少3周2次吧。触地时间怎么优化？触地时间没法优化。你看我跑得慢的时候，触地时间也长，现在差不多应该是190到200毫秒。而且触地时间你一定得找靠谱的设备去监控、监测。比方说，像高驰的 Pod 别在腰上，或者是像佳明的心率胸带，亦或是像我 Stride 放在鞋上，这样会比较准。你靠手表不现实，手表不是说算法不行就不可能，是目前我还是觉得人类的科技达不到那么的准确。现在像不管是苹果还是各个厂商，单一块手表测跑步动态这种，数据不能说差太多，但是肯定不够准确。唯一差的比较多的就是佳明那功率，那个不相信就行了。看还有吗？为什么我说最好佩戴心率带？说自己跑了好多年，完全不看心率也没事儿。我配心率带也不是为了时时要看，我就是觉得，既然能记下来，就像好些人喜欢记日记一样，既然你都是生活了，你留下记录。像我来说，既然都跑了，能记得多点记得多点，将来可以看一看，当个回忆，仅此而已。就像昨天直播我回复大家的一个问题，就是我用什么平台来分析数据？我不分析数据，现在我记完我都不看，就记下来。你们看前面迎面跑过来这位小伙，我刚到大阪的第1周，有一期视频，好像标题里有高手2个字，当时跟着的好像就是他。最后一个问题，这个问题可以稍微多说2句，就是关于我的拍摄和剪辑，还有屏幕上各位看到的数据。说实话，有好多小伙伴，不管是评论还是私信，都在问。但是呢，通过问题的咨询，我一般为什么我不回呢？就没有什么商业秘密。关键是，如果您问是怎么拍出来的，那我就没法回您了，因为它不是拍出来的，就是隔行如隔山，希望大家理解。就这些都是要在后期制作和剪辑上做的。我的后期制作剪辑都是电脑来实现，我不用手机剪辑。包括对各种声音降噪优化什么的，我也会在剪辑的时候做。像这个浮层呢是有软件可以生成的，然后我也是在不断进步。像最早用那个佳明那款软件，但是软件年久失修也不好看，性能也不行。后来换了以后，一开始还是比较初级，就生成一个最终的视频，然后再放到剪辑软件里去剪。后来呢，就是做透明浮层，在剪辑软件里加轨道，然后再后来呢，就是不光透明浮层，也是希望能生成的快一点，做低帧率的透明浮层。透明浮层还有一个好处就是，你对视频的调色不影响这个
码表区域这些东西，各种。然后这些数据都是传感器，各种传感器记录下来的，都是在慢慢摸索和学习。但是买软件花了不少钱，之前买 Final Cut， 后来买达芬奇。电脑性能还行，因为我干这行业的，所以没问题。就好些时候真的，我最近也看有些小伙伴在试着适应新设备剪辑录像，就像比方说您在您的内行里看我这个外行干您内行的事儿，也觉得看着好着急啊。所以各自在自己的擅长的领域发挥发光就好了。没事来看看咱们的小频道。你看，我特别喜欢跑过照，给大家看看。早晨的时候，因为现在那边是正东，就跑过这儿的时候，突然就有阳光射过来。虽然今天天气不是那么的蓝，这天空不是那么蓝。6点14，差不多，我估计一会儿就能偶遇那位小伙伴。评论都回完了，那就这么着。一会儿如果见到观众在一块聊聊天，咱们训练之后见了，加油干，加油干！4月28号星期日清晨7点12，训练结束，第3个训练日，跑了18公里，平均配速5分，最快1公里4分19，平均心率139。今天我就是后边会比前面快一点，我大多数时候的晨跑都是这个逻辑，我很少说一直匀速比较慢的跑完一个10几公里或者21公里。普通人就是包括你看像我现在跑得多，或者我练了这么多年，也是能努力的在维持跑量的前提下尽可能跑快一点，不用太在意心率，在意体感就行，只要您是身体健康的就好，好吗？今天就跟大家闲聊聊评论，聊聊我视频的拍摄和剪辑。大部分大家看到的画面都是这个 Insta360，现在拍摄的是 Go 第3代，还有一个 Go 第2代，2个一起，就是这样。有的时候像跑得比较轻松的时候，会拿那个 Osmo Pocket 3，因为那毕竟太大了，画质会稍微好一些。那就这么着，最后还是祝大家能努力生活，健康平安。明天是另外一个跟大家聊聊跑步夏天的裤子，我的一些选择，好吗？那这么着，咱们明儿再见。